我们从睡好了，睡好了就。对，我们就从头开始。对呀，做干嘛的呀？开始呀。没事，这个拍下来了。其实我们在拍这部过程当中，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一个特点。我真的是跟我的头发长得很快，那其他人有什么不明白？我们到片场的时候问一下他们。已经剪完光头了，那么感想是什么呢？其实现在觉得很轻松，然后也没有什么，就觉得有头发有，就可能头皮有点 sensitive， 可能需要去个那个 clinic 去弄一下就 OK 了。Other than that， 我还蛮期待开拍的， so